Tranquila, no te vayas. Venga, venga, venga. Oye, tranquila, Ade. ¡Ah, qué boba! ¡Sal! ¡Ay, 行了，我们先去吃。哎，我还是有点不放心，我先去找吧，你先一个人吃吧，回头我们再联系。从每个秋意动转过身的心泪水汹涌，在漫长岁月里等，在黑夜里走了几程，你是否沿着舍的浮游，在浮生的一刹那飘走，我没有苛求，远远的在你背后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不是说不乱跑了吗？你怎么知道我不能自己解决问题？你为什么又撒谎？我问你，这两天你在哪儿住的？一直住在那个小旅馆。对不起，是我拖累你了。就是因为这样，我才不想告诉你的。向雨秋，什么是拖累？这些年我拖累了你多少？如果你不是为了照顾我，你就不用这么辛苦的打工，你也不用学校公司的两头跑，你可以专注你的创作，很有可能西南是一个很有名的家具设计师了。可是我有责任照顾你啊，我没有责任被你照顾呀，就因为你比我大吗？我已经不是个小孩了，我可不可以是你的朋友，像陈琦、唐诗一样，可以替你分担压力，帮你解决问题，不需要说对不起的朋友？爱奇艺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